我住在这里的理由日本篇。ほら、魅力度ランキング最下位。魅力度最低的茨城县，我们去看一下，敬请期待。节目组首次拜访日本魅力度排名倒数第一的县。啥都没有，这怎么回事？你住在这里的理由是什么？我知道。怎么因为太偏僻了，啥都没有。我真的特别不理解，我们有好多日本第一，我们的南瓜也特别有名。以茨城为傲的主人公能否改变大家对茨城的偏见呢？